这是慢性咳嗽，气体上一般都不会有啥大问题，但是这样是功能的一个下降表现。晚上睡觉前或者是早上起来痰、咳嗽、实验挺久了，从上学到现在又快有10年了，我想来看看。每年都发作吗？天亮的话有一些。每天都有痰吗？也不能说每天，一周有个3、4天。处理痰啥样？一般的。痰是黏痰。量也不多吧？多。咳到厉害的时候闷不闷？不闷。也不闷。平时的冷热怎么样？怕冷不怕冷啊？有点怕冷。活动耐力咋样？活动耐力也可以。我看你舌头抻出来，手心有点热，虚热，这是慢性咳嗽，气体上一般都不会有啥大问题，但是这样是功能的一个下降表现。